柳如烟深夜发了一张和狗抱在一起哭的照片，配文：第99次表白失败，呜。半小时后，当红小星王腾晒出自拍，配文：第100次表白，我会答应。全网都炸了，纷纷喊话柳如烟赶紧表弟100次白。10分钟后，柳如烟贴脸开大，直接 at 王腾蹭蹭蹭，上辈子你是狗吗？这辈子这么爱蹭，本来表白失败就烦，你还要在我面前蹦跶。 再蹭我就和你拼了！对完王腾，柳如烟给我发信息，老公，你到底什么时候给我个名分呢？柳如烟表白当晚，我被导演紧急叫回剧组重拍大结局，但还没拍完，经纪人就和我说柳如烟上热搜了，我打开手机一看，哦，柳如烟王腾，他超爱。柳如烟表白99次都失败，热。柳如烟放狠话，其实是嘴硬。我看着微博上十几条有关柳如烟和王腾的词条，还没搞明白到底是怎么一回事。导演就催着开拍了，这个导演对演员要求很高，要求演员把拍戏放在第一位，所以我只能先放下手机开始拍戏。等我结束今天的 拍摄时已经是后半夜了，我打开手机点开微博，发现柳如烟正一个人兑现王腾的粉丝，最开始是王腾粉丝骂柳如烟是渣女，表白失败就不承认喜欢王腾。接着柳如烟的粉丝看不下去，想帮柳如烟对王腾的粉丝，结果柳如烟直接说她一个人可以，然后愣是一个人从晚上9点对到现在凌晨4点。王腾的粉丝来一个他对一个，来两个他对一双，丝毫不落下风，全程对人不带重复的。王腾粉丝甲，你男朋友就是王腾，你不能吵个架就不认了。柳如烟，我认个屁，都说了不是他。王腾粉丝乙。 那是谁？你说呀！你表白99次，对方都不答应你。呵呵，舔狗。柳如烟，你管我是谁？舔狗又怎样？舔狗舔到最后应有尽有。王腾粉丝丙，我们王腾是王子，你怎么能这么对他？柳如烟，王子需要蹭热度，屯子里的王子吧。王腾粉丝丁，我们王腾这么帅的男孩子，你居然骂他狗？柳如烟。 你去治治眼睛，顺便吃点好的吧。王腾粉丝弟，我们王腾上的厅堂，下的厨房图片你错过他是你的损失。柳如烟，说实话，他做的这盘菜像喝多了吐出来的。王腾粉丝 C， 你长得也一般啊，这都能做明星？不屑。柳如烟，你酸不溜秋的样子真难看。抠鼻。王腾粉丝 B， 表白失败就嘴硬不承认和王腾的爱情，还满评论区对人的大傻子。呵呵，柳如烟。 你像一条死了3个月的带鱼。王腾粉丝 E， 不就是王腾不答应你的表白吗？至于这样嘴硬吗？柳如烟，都说了我男朋友不是他，不是他，眼睛不要就捐了。王腾粉丝 F， 嫂子，你还是老老实实回去搓衣板吧，我哥会原谅你的。其实你们俩看起来超配。柳如烟啧啧啧，超配，这眼光，医生没建议你自插双眼吗？柳如烟对了一晚上，微博热搜也变成爆。柳如烟嘴巴脆了毒，热。柳如烟，你像一条死了3个月的带鱼，又臭又咸，废。柳如烟问。 你想做秋天第一个挨骂的人吗？我看着微博，心里又愧疚又好笑，赶忙给柳如烟打去电话。电话几乎被秒接，一接通，柳如烟委屈巴巴的声音就传了过来。呜，老公，他们说我是舔狗，他们还侮辱我，说我男朋友是王腾，我想解释，可是你说不能公开，我只能憋着不说。呜，你到底什么时候给我个名分呢？呜，听着柳如烟的告状声，我翻着王腾的微博，他那张自拍照配文按第100次表白，我会答应的微博还留着，只是关闭了评论区，还又发了一条，是他预告即将参与一档直播恋综的微博。我看着那条被造势起来的微博，知道王腾 这又是故意蹭热度，其实这已经不是他第一次这样了，他还一直在外说是毕氏集团的少爷，但不巧，我才是毕氏集团真正的继承人之一。碧云涛当初进娱乐圈，我和姐姐打赌，如果不能红，就得老实回家继承家业，所以这3年我努力拍戏，为此还不公开与柳如烟的恋情。在王腾说他是毕氏集团少爷时，我也没有出来反驳。后来拉踩我，我也懒得计较，没想到他越来越放肆，这次几乎贴脸蹭了，还害柳如烟被网暴。他们骂我，但是他们骂人都没我厉害。我一个人，柳如烟正骄傲地说着自己的战绩时，我说我们公开吧。电话那头的 柳如烟声音被打断，顿了3秒后，她嗷嗷道：“宝贝，你认真的吗？认真的。我听着柳如烟欢呼雀跃的声音，声音柔和了下来。王腾最近要上的那档恋综是我家旗下影视公司负责的，我们也参加吧，正好公开。谈了2年，也是时候公开了。柳如烟朝我走了99步，剩下一步我来走。更何况王腾不是爱蹭吗？蹭自己是毕氏集团的少爷，蹭自己是柳如烟的男朋友，那我就让他蹭把大的。然后直接在直播上社死，确定柳如烟的行程能参加这个直播恋综后，我就给这档节目打了招呼，临时加了我们两个进去。节目组连夜更新海报， 加了我和柳如烟进去，宣布我们也参加节目。我因为刚结束大结局的拍摄，所以没有和柳如烟一起到。他先到的，一到现场看到王腾粉丝的那些评论，他差点没绷住，嘴一张又要开始毒舌，但想到我昨天的话，又生生忍下来，牵着狗板着一张脸不说话。他能忍，他的粉丝忍不了。你们这些王腾的粉丝是不是有毛病啊？我如烟姐说了几百遍男朋友不是你们主子，为什么你们就是听不懂？笑了，21世纪还有这样听不懂人话的？你们就非要我姐在对一边才能老实是吗？闭嘴吧，你们这群垃圾，骂你们我都怕你们爽了。我就搁这站着，我看谁还敢骂 我姐柳如烟粉丝的嘴不输柳如烟和王腾粉丝唇枪舌剑，弹幕上吵得不可开交的时候，我和王腾同时到了。柳如烟一看到我，眼睛就亮了，她想过来，但又想起我昨天的话，只能忍着。但贺强忍不了了。
他挣脱束缚，朝我飞奔而来。看，这条傻狗朝我们王头，他的男主人飞奔而来了，哈哈。看来狗比人实诚多了，狗至少不嘴硬，哈哈。狗头，就是。柳如烟还一直嘴硬，可狗是最诚实的。看，他一看到我们王头就飞奔过来了。柳如烟，你就承认吧，你男朋友就是我们王头，能做我们的嫂子是你的福气，不要不知好歹。嘴硬过头可是会被抛弃的哦。你们这些癫粉，我真忍不了。说了几百遍，我如烟姐和你们王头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为什么要一直意淫呢？我真的有一种巴掌伸不进屏幕的无力感。你们这些疼粉精神都正常吗？太可怕了，你们这些粉丝连女生的摇都造啊！我和王腾站得很近，所以贺强朝我飞奔而来的时候，王腾以为朝他来的，摆出一副亲昵的样子，还弯下腰想摸贺强的头，但是贺强连看都没看他，就朝我奔来。王腾脸色一僵，我看着正围在我脚边撒欢的贺强，蹲下来摸了摸他的头，同时看向柳如烟，一个眼神柳如烟就知道我的意思，他出声叫回贺强。贺强是一只边牧，很聪明，他知道我和柳如烟谁家庭地位高，所以不为所动，依旧撒欢的蹭我的手，乖，听妈妈的。我低着头小声的对贺强道。贺强看了我一眼，又看了柳如烟一眼，才不情不愿的朝柳如烟走去。柳如烟知道自己又被贺强嫌弃了，但是又不能说，只能委屈巴巴的看着我。我脸上没什么过多的表情，只有眼底藏着笑意。这一幕落在王腾粉丝眼里，炸了！我靠，怎么又是云涛？他这是在勾引柳如烟吗？真够不要脸的呀！我们王腾就站旁边，他就明目张胆勾引柳如烟了。你们看，这只傻狗明显和云涛很熟，估计柳如烟没少带这只傻狗出去和云涛幽会。真的白眼狼狗，你正牌爸爸就站旁边，你看都不看，就朝小三飞奔而去。最好不要被我带到，不然我就直播杀狗吃肉。弹幕上吵成一片，而此时其他嘉宾也到场了。王腾恢复了神色，只是看向柳如烟的表情有些委屈和心碎，仿佛他真的被柳如烟扎了。我看着王腾这副模样，眼神一片冷寂。我和柳如烟其实可以直接在微博上澄清，但是以王腾的行事风格，一定会装作受害者扭曲事实，哪怕我们和他没有半点关系，他也会把柳如烟塑造成一个渣女，把我塑造成小三，而他则每每隐身，享受着不明真相的网友和粉丝对他的怜惜，而我们风平尽毁。所以最好的方法是让他继续引导不明真相的网友和粉丝为他抱不平，这样等反噬的时候，那些网友和粉丝的暴怒才会让他永无翻身之地。嘉宾都到了之后，节目就开始录制了。除了我和柳如烟和王腾外，还有演员纪伯达、歌手沈佑楚、网红于佑威。我们录制的地点是一家民宿，不提供晚餐，所以需要大家自己做。这也是节目的一个流程，能让大家对于彼此多了解一些。我们一共六个人，三女三男。柳如烟提议女人下厨，对此大家都没有异议。除了王腾，我觉得不好吧，我们是男生，哪好意思只等着吃呀？王腾俏皮的眨眨眼道：“那就你们摘菜吧。”柳如烟烦死王腾了，不想和他多说一句，直接道 ：“OK。”我和纪伯达都没意见。王腾还想说些什么，柳如烟直接走开了。分配好工作后，我和纪伯达就坐在餐厅的桌子上备菜，柳如烟他们三个女人就在灶台前备菜。王腾不知道去哪里了。在摘完四季豆后，我突然觉得哪里不对。贺强呢？顾不上在镜头前避嫌，我找起了贺强。不是，小三在干什么？贺强贺强的叫，生怕别人不知道你是第三者吗？纯路人。楼上，你也太刻薄了吧！柳如烟数次否认他和王腾不是男女朋友，那何来小三这一说？呵呵，楼上，你是涛三的水军吧？你看不出柳如烟是在嘴硬吗？他爱我们王腾爱的要死，不然也不会巴巴跟过来。就是，我真的要炸了！我说你们这些疼粉到底怎么一回事啊？说了几百次，我们如烟姐和你们王腾少爷不是情侣，这些疼粉真的太癫了，以后要是和他们是一家粉，我真的没脸见人，真的太丢人了。我找到贺强的时候，王腾正想给他喂巧克力，你在干什么？看到那巧克力即将碰到贺强的嘴，我吓得一把抓住王腾的手腕。我看没人管这只狗，他好可怜哦，所以我就给他喂点巧克力先垫垫啊。王腾被我大喝一声，立刻红了眼眶，泫然欲泣的看着我，仿佛我欺负了他。你不知道狗不能吃巧克力的吗？我甩开王腾的手，立刻蹲下掰开贺强的嘴巴查看，还好还没吃。我松了一口气的时候，大家也都围过来了。怎么了？柳如烟看我蹲在地上，上来查看，是云涛。我看贺强没人管，太可怜了，所以就想着喂他一点巧克力先垫垫肚子。没想到王腾恶人先告状，哽咽道：“云涛很凶的抓着我的手，说狗不能吃巧克力。”王腾说完就委屈的看着大家，他想让大家觉得我是大惊小怪，故意针对他，但没有人出声，反而大家都用一种难评的表情看着他。我以为狗不能吃巧克力是常识。沈佑楚没忍住出声道：“我怎么觉得这个王腾有点绿茶？就算不知道狗不能吃巧克力，但不随便喂别人家的狗，是最基本的礼貌吧？不是，不就喂点巧克力吗？至于这么兴师动众的吗？什么狗那么金贵，巧克力都不能吃？就是，吃死了那是狗不行，和我们王腾有什么关系？我们王腾只是好意。”楼上，柳如烟出了名的宝贝他的狗。王腾如果真的和柳如烟是男女朋友，他会不知道狗不能吃巧克力？那又怎样？柳如烟这么爱我们王腾，他会舍得让我们王腾伺候一只畜生？再宝贝，也就只是一只畜生而已，怎么和我们王腾比？弹幕吵成一片的时候，柳如烟实在忍不住了，直接对了王腾。王腾被柳如烟毫不留情的对了后，直接哭了出来。他委屈的看着其他人，但没有一个人出声缓和气氛的。王腾尴尬不已，下不来台。最后他直接哭着跑出去了，没有人提议去找他，所有人都默默做自己的事。我让经纪人来接走贺强，让他先照顾两天。王腾消失了快两个小时，直到吃饭的时候才出现。主持人活跃了气氛后，便问起了我们上一段感情。第一个回答的是纪伯达，他说谈过七年，不合适，分了。纪伯达说完后，全场安静了一下，大家都明白，怎么可能谈了七年才知道不合适？但是看纪伯达握着杯子的指尖用力到泛白的样子，大家都很默契的将话题带过。下一个回答的是沈佑楚，他说没谈过，母胎单身，所以上节目来脱单了，争取今年中秋能去男朋友家帮忙干活。
沈幼楚幽默风趣的话把之前的沉闷气氛打散了一些。接下来回答的是于幼威，他也说没谈过，所以想上节目公费恋爱。气氛在沈幼楚和于幼威的带动下彻底活跃了，话题给到王腾，他已经调整完状态了，刚刚被柳如烟对的事像是完全没发生过一样，有些娇羞的看了一眼柳如烟后道，大家这是明知故问吗？在座的都是混娱乐圈的，全都在线冲浪。王腾一句话，大家就齐齐看向柳如烟。柳如烟脸色铁青，就快压不住时，我在桌子底下的脚轻轻踢了踢他。我看向主持人，示意他继续问。看你微博，你说第100次表白会答应，请问这个表白的人是柳如烟吗？主持人直接问道。闻言，王腾蒙了，他似乎没想到主持人会这么直接的问，呆愣着，微微张着嘴巴，不知所措。不可能是我。柳如烟见状，冷嗤一声，直接对着镜头道。我澄清两件事，我和王腾今天是第一次见面，不存在我对他表白99次的事实。第二，我未婚夫是云涛，也就是坐在我旁边的这位，我们是彼此的初恋。之前不公开是因为他想专心事业，我尊重他，但这不是某些人的粉丝造谣我们的理由。从现在开始，造谣的人我会提告，并且永不接受和解。柳如烟条理清晰的澄清后看向王腾，王先生到你说了。随着柳如烟话音落下后，弹幕炸了，卧槽，柳如烟和云涛是一对啊，云涛是真姐夫，呜，老天保佑，还好姐夫是云涛，纯路人。之前一直被王腾和他的粉丝误导，还骂了云涛，在这里说一声对不起。那些王腾的粉丝都去哪里了？打脸了吧？还追赴火葬场，笑死我了，哈哈哈！楼上别笑了，我脱粉了。不是，这是假的呀。那你和我们说的煞有其事的，你把我们当枪使啊？我们是什么很贱的东西吗？这样忽悠我们，我真服了。我还骂人家大傻子，我果然是一条带鱼啊！弹幕上，王腾的粉丝部分清醒脱粉，部分还在嘴硬，但是已经没有之前那么疯狂了，大概是都在忌惮柳如烟说要提告的事。面如土色的王腾看了弹幕一眼后站了起来，看着我和柳如烟，眼眶迅速红了起来。如果你们要这么说，我也没办法。王腾话还没说完，就身子一软晕倒了。见他晕了，我和柳如烟都懵了，属实没想到他会来这招。节目组怕出事，急忙把王腾送到医院，而直播也中断了。王腾的突然晕倒让舆论又反转了，他把自己塑造成一个受害者，一个被扎了却不能说实话还被刺激晕了的受害者。他的大批粉丝涌到我和柳如烟的微博下骂我们。与此同时，王腾是 B 氏集团少爷景浩这个话题冲上热搜，铺天盖地的都在传王腾是 B 氏集团的少爷。我找人查了，热搜是王腾自己买的，他也根本没有晕，是装的，目的就是想转移舆论。他见蹭柳如烟热度不成，就转头营销自己是 B 氏集团的少爷，但他不知道这是在自掘坟墓。他热搜买的越狠，死的就越快，真的太不要脸了。柳如烟还在和王腾的粉丝对线，一边骂一边飞快打字评论回怼，气得要死。这时我姐给我打来电话，询问王腾的事。那个王腾什么情况？电话那头我姐似乎在签文件，闻言我无奈极了，蹭热度的，行，那我让人封杀他了。我姐简单粗暴道。等等，我这口气得先出，我叫住我姐。封杀一个人对我来说太简单了，但是我不能让王腾带着受害者的形象被封杀，我要王腾在所有人面前塌房后再封杀他。可以，听你的。我姐顿了顿又道，那个柳如烟我找人查过，还不错，洁身自好，是和咱妈一样的恋爱脑，反正我们俩都不想继承家业。这样吧，你们俩抓点紧，生个孩子，我把孩子培养成继承人。我听着我姐一条又一条的鸡娃大计，头都大了。等这件事结束，我就带她回去见你们。我看着聚精会神飞快打字的柳如烟，眉眼柔和了一些。我不打算让王腾蹦跶太久，因为他的粉丝太疯狂了，拖太久对我们形象伤害很大。所以在王腾营造好自己 B 氏集团少爷的人设，从医院回来后，我就把舞台给他搭好了，直播重新开始。舆论的反转给了王腾很大的底气。这时主持人挑起了话题，问王腾好些了没。好多了，我爸爸妈妈比较担心我，所以给我找了专业的医疗团队。我没什么事，就是身体比较弱，医生说我不可以再受刺激了，让我有些事就算了。王腾意有所指的看着我们，呜，我人帅心善的王腾呀，他们都害你进医院了，你还愿意算了，心疼。就是就是，要我说直接封杀柳如烟和云涛算了。你们看，柳如烟脸色铁青，现在一定悔的肠子都青了，哈哈，傻屌，追赴火葬场去吧。之前叫你嫂子你爱答不理，现在你高攀不起了，哈哈。你们这些王腾的粉丝有毒吧，自己自嗨别带上我如烟姐行不？要我说，除非云涛当众跪下给我们王腾认错，不然就封杀他。就是就是，永远封杀他，让他知道不是什么人都能惹。弹幕几乎被王腾的粉丝霸屏，疯狂着刷着王腾少爷、B 氏集团少爷，看得我都替他尴尬的脚趾扣地。但王腾却很是受用，他侃侃而谈自己的父母有多疼他、多宠他，从小到大的生活有多奢侈，听得我一脸黑线。你确定你是 B 氏集团的少爷？在王腾和于幼威互相交换微信后，我开口问道。见我开口，王腾眼底闪过一丝不屑和得意。不然还有别人吗？王腾嘴角噙着一丝讽笑，反问我，那样子仿佛他真的是 B 氏集团的少爷，话里话外地讽刺我眼红他。如果你是 B 氏集团的少爷，那我是谁？我冷笑着问他。十什么？王腾错愕不已，弹幕也懵了，什么意思？这是云涛才是 B 氏集团少爷的意思吗？楼上你发癫吗？怎么可能？云涛甚至都不姓 B， 他就是故意蹭热度的。就是就是，如果云涛才是 B 氏集团的少爷，那我就直播吃屎。楼上你话别说太满，你主子是惯犯了，不是第一次蹭了，别到时候真要吃屎啊。狗头王腾少爷，你把云涛封杀吧，太恶心了，一直在这里蹭。弹幕上王腾的粉丝疯狂在替王腾骂我，王腾观察着我的表情，
见我不像是说假的事，有点慌了，但依旧嘴硬。云涛，你和柳如烟的事我都已经不计较了，为什么你连我爸妈你都要据为己有呢？王腾泫然欲泣地看着镜头，想要借此激发观众的怜惜来网暴我，但我不给他这个机会。首先，我和柳如烟谈恋爱，有你什么事？你一直在误导观众，让大家误会柳如烟是渣女，我是小三。这点请你现在马上就澄清，否则我会立刻提出诉讼。我看着王腾，条理清晰道：王腾似乎没想到我会当着直播硬刚，说话都有些结结巴巴。他有些慌乱地看了一眼弹幕后，定了定心神，咬着唇，声音有些意味深长道：云涛，过去的事我不想再说了。如果你非要无中生有提高，那我只能让我毕氏集团的法务和你对接了。王腾搬出毕氏集团，企图震慑我。我被他蠢出天的操作气笑了，拿我家的法务吓唬我，那你
楼上，你们真的是嘴硬啊！证据确凿了，还死不悔改。我靠，我们姐夫来头这么大呀！弹幕一片混战，而王腾已经面白如纸了，但他强装镇定，还要继续狡辩。这时，我爸妈直接空降直播间，看到我爸妈，我还是很惊讶的。这个时候，他们不是在巴黎观看闭幕式的吗？我叫了声爸妈，问他们怎么现在来了。听我叫爸妈，王腾眼一翻，晕了过去。见他故伎重施，我淡定的直接叫来我准备的医疗团队，想要在装晕躲过一劫。做梦！医疗团队给王腾做检查的时候，柳如烟正紧张的给我爸妈问好。 在场的人也都在电视上或者财经新闻上看过我爸妈，所以都赶紧起来和我爸妈握手打招呼。打完招呼，王腾也被医生掐人中掐醒了，他清醒的看着自己塌房，看着弹幕上全部是骂他的话，看着自己被粉丝反噬。我们来看看是谁竟然有那么大的胆子，敢冒充我们的宝贝。我爸妈经久商场，身上的气质和威严让人很有压迫感。他们冷冷的看着王腾，卧槽，云涛才是真正的毕家少爷啊！ 不是，那王腾什么也不是啊，那他怎么敢蹭人女朋友、蹭人父母的呀？他不怕被拆穿吗？楼上有些人装久了，连自己都信了。王腾的粉丝天天叫他少爷，久了他自己都信了。妈呀，哈哈！最开始王腾粉丝喊着这是柳如烟的追夫火葬场，我看是王腾自己的塌房火葬场吧，哈哈！欢迎收看大型社死现场，装逼装到正主头上。这云涛真是低调啊，这么强大的架势，他居然都不拿出来用，还自己稳扎稳打的拍戏，一步步来，怎么办？我有点喜欢云涛了，好有魄力的一个男人。 那些喊着王腾少爷的颠趴粉丝都去哪里了？那个说云涛要是真正的毕家少爷，他就直播吃屎的去哪里了？你什么时候直播呀？我去打赏，嘿嘿。看着弹幕风评完全逆转，王腾两眼一翻，彻底晕了。医疗团队做完检查后告诉我们，王腾这回是真晕了，不是装的。王腾被送去医院，而我爸妈则当着观看直播的几千万人面前，郑重声明他们这辈子只有两个孩子，一个是我，一个是我姐，别的都是假冒的。让网友注意甄别，别被骗了。我爸妈澄清后，看着柳如烟，让她节目结束后来家里吃顿便饭。我爸妈离开后，大家才放松下来。我这是被岳父。 岳母认可了吗？柳如烟悄悄跟我小拇指道，都让你去家里吃饭了。你说呢？我忍着笑道。闻言，柳如烟一脸娇羞，弹幕集体刷姐，瞧你这不值钱的样子。 少了王腾和他的粉丝后，氛围一下就好了。节目也按照流程继续。我和柳如烟本来就是真情侣，所以谈恋爱特别自然。粉丝纷纷喊磕到了，而几博达和沈幼楚的关系也在沈幼楚的猛烈攻势下，关系有了进展。王腾全面塌房了。那天的事被直播出去后，王腾过往的一些劣迹事件被扒出，耍大牌欺负助理，霸凌新人，改名改姓蹭热度等等。他之前一直对外宣称他是B市集团的少爷，借此接了不少代言。那些代言大多是冲着他B市集团少爷的身份给的高昂代言费。他被戳破真面目后，那些公司纷纷起诉他，要求他赔偿天价 违约金，由于数额太过庞大，王腾的经纪公司放弃了他，直接和他解约。那些公司便转头起诉王腾个人。他这么多年借B市集团少爷这个噱头赚的钱全赔进去了，都不够还，还欠了一屁股债，成了失信人员。不仅如此，他的那些狂热粉天天为他冲锋陷阵，辱骂我和柳如烟的粉丝，全被我们提高了，并且不接受和解。为此，那些粉丝恨透了王腾，天天去他家扔臭鸡蛋和烂菜叶。可以说，之前他们有多捧着王腾，现在就踩他有多狠。王腾塌房后，我的微博涌入大量粉丝，部分是从王腾那里脱粉后来粉我的，但更多的是柳如烟的 粉丝和我们的CP粉柳如烟的粉丝纷纷感谢我，说还好姐夫是我，不然真的这辈子都抬不起头了。我看着这些评论，忍俊不禁，我一一回复柳如烟粉丝的评论，但回复到后面，她的粉丝实在太热情了，纷纷想知道我们的恋爱史。为了方便，我干脆开了直播。我直播到一半的时候，门被敲响了，我没多想，直接开了门。门外，柳如烟穿着黑色长裙，拿着一根玫瑰。你好，我无家可归了，可以住进你心里吗？我实在不忍直视，强忍着笑道。
我正在直播。柳如烟，柳如烟顺着我的视线看过去。你好，我无家可归了，可以住进你心里吗？哈哈哈，姐，你哪里看来的这么土的情话？哈哈，如烟姐，你好骚，哈哈。柳如烟被自家粉丝360度群嘲了。结束直播后，柳如烟头埋在我颈间哀嚎。我没脸见人了，呜，脸都丢光了，呜，我的高冷毒舌人设呀，呜，碎了碎了，我悄悄碎了，呜。柳如烟蹭着我的脖子撒娇求安慰，我忍着笑安慰她，但安慰着安慰着就不太对劲了。柳如烟，别弄那里，折腾了一夜，第二天我浑身酸痛的起床了，而柳如烟倒是神清气爽，起了个大早，给大家做了早餐。吃早餐的时候，沈幼厨主动帮纪伯达盛粥包鸡蛋，殷勤的恨不得直接喂给纪伯达吃，大家纷纷起哄。纪伯达脸皮薄，被一起哄，脸红的耳根子都红透了。这本来就是一档恋综，大家都是奔着谈恋爱来的，所以这样的氛围让大家都很是轻松。但欢快的氛围没有持续多久，因为纪伯达的前女友影后何婉清空降直播间了。她是来挽回纪伯达的，她一出现就很强势的发起了追求，在纪伯达明确表明他们已经是过去事实，依旧不肯离开。何婉清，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现在立刻从这里消失。纪伯达对何婉清失控吼道，不可能，除非你和我复合。何婉清看了沈幼楚一眼，满脸轻蔑，她转头对纪伯达道，你现在和我走，我可以不追究你上恋综和别人暧昧的事。听着何婉清倒打一耙的样子，纪伯达被气到浑身发抖，你们已经分手了，男婚女嫁互不干涉。何小姐，别霸总演多了，真把自己当霸总了。沈幼楚看着纪伯达脸色苍白的样子，眼底满是心疼的将他护在身后，看着何婉清讽刺道。何婉清被这样直白的讽刺，又看到沈幼楚把纪伯达护在身后，脸色一变，直接挥拳给了沈幼楚重重一拳。何婉清说动手就动手，这是谁都没想到的。在他还想打沈幼楚第二拳时，柳如烟手疾眼快的拉开了他，你没事吧？纪伯达见沈幼楚受伤，眼眶红了，立刻扶起沈幼楚，没事。沈幼楚嘴上说着没事，却把身体往纪伯达那里靠了靠，一副虚弱的样子。我看着沈幼楚，突然福至心灵，这哪里是一见钟情，这是早有预谋啊。这沈幼楚怕是早就喜欢上纪伯达了，只是借着这档节目光明正大追求他罢了。纪伯达看到沈幼楚受伤，彻底忍不了了，他给了何婉清一巴掌后对沈幼楚道，走，我去给你上药。见纪伯达和沈幼楚一起离开，何婉清想追他们，但他的小竹马突然出现，抱着他的腰哭着不让他走，然后何婉清就真的没去追纪伯达了。渣女，我翻了个白眼，暗骂一声，何止渣，脑子还跟有泡似的。柳如烟犀利点评，何婉清他防了，他被人爆料，之所以纪伯达和他分手并且坚决不回头的原因，是因为何婉清和纪伯达在一起7年，他始终不肯公开纪伯达，他还纵容他的小竹马欺负纪伯达。不仅如此，何婉清在纪伯达生日的时候丢下纪伯达去小竹马家里换灯泡，然后彻夜未归。在纪伯达阳了高烧40度时，何婉清丢下纪伯达去陪小竹马过生日，最后何婉清纵容小竹马在他家穿他的睡衣挑衅纪伯达。种种渣女贱男的行为让这两个人彻底塌房了。但是起初何婉清是不在意自己塌房的，因为她是何氏的大小姐，去娱乐圈本来就是玩票性质，塌了就回家继承家业。但随着何氏莫名其妙开始丢订单，还屡屡碰壁被人针对，资金链断裂后他慌了，而且对方来势汹汹，摆明就是要把何家搞破产。没多久何家就宣布破产了，而何婉清也彻底在娱乐圈查无此人了。你做的吗？看着何家的破产消息，柳如烟问我，是也不是。我看着手上的剧本，瞥了一眼柳如烟手上平板上何家破产的消息，我只开了个头，后面的应该是沈幼楚做的。沈幼楚，对，沈幼楚是沈氏房产的继承人，何家是他搞垮的。最开始是我先动的手，我让人去抢何家的订单。这些天和纪伯达相处下来，我们已经成了好朋友，看他这样被欺负，我怎么可能忍得了？于是就打算给何家一个警告，让何婉清离纪伯达远点。但是后面我发现沈氏房产也插手了，而且那架势摆明就是要何家破产。再一查发现沈幼楚是沈氏房产的继承人，他进娱乐圈是为了纪伯达。知道这些后我就没再插手了，这口气还是得沈幼楚自己来给纪伯达出。罪有应得，活该让他糟践人家的真心。柳如烟不在意的放下平板，看着还在看剧本的我，拉着我的手摸他的胸肌，可怜兮兮道，老公别看剧本了，看我吧。我本来注意力都在剧本上，奈何柳如烟的肌肤手感实在太好，所以画风就不对劲了，只能来一次，我等会儿还得看剧本。当然了，我都听你的。柳如烟，3个小时了，那就下次再听你的。我恋综最后一期的时候，我和柳如烟表白了，当时我刚要单膝跪地就被柳如烟拖住了。柳如烟感动的看着我，和我心有灵犀的从口袋里掏出戒指盒跪下表白了。她大概是太紧张，这个向我单膝跪地表白99次的女人，在第100次表白的时候紧张的直接双膝跪地了。她表白了99次，那些表白誓词每次都不带重复的，但今天她只有一句话，碧云涛，你愿意和我结婚吗？愿意。我红着眼眶毫不犹豫的伸出手，戒指戴上的那一刻，我的身后响起掌声。一回头，我爸妈、我姐、我弟所有朋友都笑着给我们鼓掌。我把柳如烟抱怀里，她也紧紧地抱着我。柳如烟，往后余生请多指教。云涛，有幸相遇，爱你余生。